老铁们，新年副本加载完毕，祝兄弟们蛇年人均超赛3，熬夜不秃头 ，flag 全实现，白嫖的都能抢到红包封面。龙珠大魔16集开播了，今儿咱们必须得把龙珠大魔第16集落个底朝天。主角团刚把杂鱼护卫队揍成渣，转头就奔着宫殿冲了，大伙儿蹲在门口纠结，是救丹迪还是找龙珠？结果全员一拍大腿，哥玛肯定在偷窥，救人优先，冲他丫的！结果一瞅宫殿大门锁的死紧，正准备暴力破门呢，突然头顶传来动静，抬头一看，嚯，楼上居然蹲着精英护卫队！CE 战士们当场懵逼，这特么又是哪路妖魔鬼怪？只见这帮精英怪摆着装逼 pose 从天而降，哥玛在监控室看得血压飙升，干，能不能别给老子丢人现眼？队长卡登鼻孔朝天开始吹逼，连我们魔界最强战队都不认识，话还没说完就被贝吉塔直接打断，给爷爬！老子没空听你念经。比克在边上淡定抠指甲，要打赶紧打，打完收工，都让开！贝电要开始装逼了，双手环抱，不知何为对手。面对韦基纽特战队这堆战五渣，咱们赛亚王子连超赛都不屑变，全程单手插斗，跟逛菜市场似的。圭利亚转了一会儿后，冲到贝吉塔面前，向他发射了大量能量，自信自己能赢得这场对决。结果贝吉塔闪现躲技能，不过圭利亚很快笑了，因为他发射的能量可以回旋，在几毫秒内直直的朝贝吉塔飞去。然而贝吉塔早已料到这一招，他直接冲向圭利亚，速度之快让圭利亚目瞪口呆。贝吉塔就这样避开了攻击，而回弹的能量却击中了圭利亚。第二个憨憨冲上来想报仇，一顿狂轰乱炸，大家都很高兴，以为打败了他。然而烟雾一散，发现被电早绕后锁喉了。第三个马奇姆号称近战法师，结果被贝电一拳打到怀疑人生，直接打出3杀播报。卡登和吉米吓得腿肚子转筋，但想想哥玛的恐怖还是印着头皮上。结果贝电直接上演速度与激情，空中追着卡登用鞋底抽脸。队长卡登只好退回到同伴身边，说别无他法，只能使用他的秘密大招。其他队员纷纷为他加油，他们知道队长已经认真起来，觉得 CE 战士们的末日到了。于是卡登集中精力憋出个卡卡西同款火盾好火球，直接向贝吉塔发射过去。不出所料，这对贝吉塔毫无作用。卡登对贝吉塔说，这只是前菜，让他做好准备，下一招才是认真的。与此同时，其他队员也为队长加油助威，让他全力以赴。很快卡登集中了更多的能量，形成了一个更大的能量球，并告诉贝吉塔准备迎接末日。然而猪队友的枪管打中队长的手，导致这一招打偏了。就这样，贝吉塔一拳一个小朋友，精英护卫队集体扑街。这就是为啥比起悟空，我在龙珠大魔里更喜欢贝吉塔，干架就是干净利落。不过这波操作，基纽队长棺材板都压不住了呀！上集还吹得跟要毁天灭地似的，这集直接被贝爷当杂兵清。编剧搁这儿玩川剧变脸呢，说好的压迫感全为了天津饭的饺子。要我说，这战力崩得比悟饭的发型还离谱。哥玛精英战士出场 BGM 都没放完呢。最骚的是，这波操作完全在意料之中，毕竟东映祖传反派流水线，量产型 BOSS， 人均战斗力不到5，但老子还是破防了呀！你丫前戏铺垫了那么久，就给我看这个。目前来看，除了求神，可能也就魔人布欧和魔人库欧对咱们的英雄们能构成点威胁。英雄们终于进入城堡后，事情就变得有意思了。我们看到一座巨大的格莫拉金色雕像，这金光闪闪的哥玛雕像差点闪瞎老子钛合金狗眼。城堡里的人乱作一团，之前和海比斯交换帽子的那个女恶魔正拿着魔三眼四处寻找迪盖斯。他看到护卫们四处奔跑，向他们打听迪盖斯的下落，护卫们根本不搭理他。皮图菲娜开始好奇为什么这条腰带如此重要，当他凑近观察时，发现中间的眼睛在动，这把他吓了一跳。他想尽快把腰带交给他，然后得到自己的报酬。画面回到悟空他们觉得这么多人一起进去，因为目标太大，容易引起注意，于是一些人决定留在外面看守门口。悟空、贝吉塔、比克和界王神大人则继续前进，进入宫殿。此时所有人开始分散行动，潘西有一种不祥的预感，决定偷偷进去帮忙。古罗里奥发现了这一点，却没有阻拦。接下来大家见到的是史上最拉胯人贩子，咱们的憨憨反派迪盖斯注意到英雄们进了城堡，于是他去准备拿丹迪小婴儿当人质。这货活脱脱就是扎马斯和雅木茶的私生子，学人家搞黑身残，谁家正经反派用婴儿威胁人呢？就在这时，悟空和其他人赶到了。悟空要求迪盖斯交出丹迪，迪盖斯决心不惜一切代价带走丹迪。界王神让他不要这样做，迪盖斯却表示他从来不听哥哥的话，还说自己已经很久没见到他了，见到他一点也不高兴。迪盖斯坦白自己想成为魔界的大魔王，按照自己的方式统治魔界。界王神说他一直知道迪盖斯有野心，但没想到他的野心如此之大，还提醒他说话要小心，因为他的话会让他为此付出代价。迪盖斯则说格林德人的本性就是追求至高无上的地位，还当面指责界王神自己也去了外界寻找高位。这时悟空询问界王神是做什么的，
界王神大人对此并不生气，因为他很了解悟空。他平静地告诉悟空，自己是宇宙和平与秩序的监管者，这一点他之前已经解释过很多次了，但似乎悟空就是记不住。迪盖斯要登上飞船了，悟空迅速冲进去阻止他。迪盖斯威胁他不要再靠近，否则他就对丹迪不利。哥麻在小监视器里看着这一切，他发现自己实际上对迪盖斯的计划一无所知，还在想迪盖斯是不是在即兴制定一个对付 ZE 战士们的计划。但很快他推断不是，因为他听到迪盖斯说想成为魔界的大魔王，显然是想取代他。哥麻意识到迪盖斯想抛弃他，把他留给 ZE 战士们，于是他开始因背叛而开始抓狂。但就在这时，潘西悄悄向前移动，趁迪盖斯转身的时候迅速向他攻去。然而迪盖斯早已料到，让他最好离远点。但没想到就在这时，一顶飞行的帽子以极快的速度向迪盖斯飞去，迪盖斯手中的枪和丹迪都因此脱手。潘西迅速冲过去接住丹迪，他很高兴孩子平安无事。接着比克一拳就把这家伙撂倒了。建议东映给比克夹鸡腿，隔壁一拳超人剧组可以考虑挖人了。不过迪盖斯这废物连个像样的反抗都没有，简直浪费观众感情。果然这货就是个彻头彻尾的废物，连当反派的资格都没有。悟空则好奇那顶神秘的帽子是从哪儿来的。这时他们发现古罗里奥一直在跟着他们，原来是海比斯的帽子救了丹迪。与此同时，哥麻也知道了发生的一切，他很高兴迪盖斯得到了应有的惩罚，说他这是自作自受。但糟糕的是，他很快意识到 ZE 战士们会来找他，他开始惊慌失措。就在这时，皮图菲娜来了，打断了他。迪盖斯问他想干什么，自己很忙。皮图菲娜道歉后说自己只是在找迪盖斯，因为他让自己把这条腰带带来，但他到处都找不到他。他紧张地说，如果再找不到他，就把腰带扔了。但哥麻很快意识到这就是魔三眼。哥麻拿起腰带，确认这就是魔三眼，他很高兴，因为他的计划很快就能实现了。皮图菲娜说迪盖斯还没给他报酬，于是他友好的请求哥麻为这条腰带付钱。哥麻的让他随便从宫殿里拿点什么，他不想再在他身上浪费时间了。另一方面，迪盖斯被交给了卡丹王的手下，比克则说现在只需要把他们变回正常形态，但同时也想起了哥麻。悟空说他们可以先去找哥麻，但古罗里奥提醒他们不要小看他，建议他们最好先去找球神，然后再去找哥麻。ZE 战士们同意了他的建议。奈巴告诉他们，异魔界球神就在附近。到了地方之后，他们互相商量谁去和球神战斗。悟空对贝吉塔说，之前让他和第二个球神战斗了，所以这次该他上了。这时潘西突然意识到一件很重要的事，球神已经没有龙珠了。球神透露有人已经打败了他，还拿走了龙珠。悟空好奇地问是谁干的。就在这时，他们突然发现艾琳斯来了。界王神立刻认出她是自己的姐姐，不明白她在这儿干什么。他们发现艾琳斯不是一个人来的，还带着魔人库欧和魔人斗欧。波尔玛发现他们和魔人布欧长得很像。另一边，哥麻遇到了困难，无论他用多少工具都无法取出魔三眼，他疲惫不堪，一气之下把他扔得远远的，还说要去浴室放松一下。就在他出去的时候，他想到了一个好主意，浴室里的马桶揣子可能会有用。于是他用马桶揣子试着取出眼睛，坚持了很久，终于成功取了出来。他很高兴，终于得到了它。这时他看到皮图菲娜带着财宝经过，于是立刻让他帮忙把眼睛放在额头上。女孩本不想答应，可哥麻用10万骷髅比诱惑她，女孩只好忍着恶心帮她。她成功的把眼睛放在了哥麻的额头上。重头戏来了，哥麻把第3只眼往脑门一对，直接膨胀成加强版基连，这肌肉量简直犯规。说好的反派死于话多呢？结尾这波双线操作直接拉满期待值。哥麻变身究极形态，城外魔人天团虎视眈眈。我掐指一算，下集经费要爆炸，建议东映直接改名龙珠大魔终局之战，顺便把复联导演挖来当顾问。兄弟们，说句掏心窝子的，这大魔要是不整个平行世界设定，根本圆不回来啊！超里这帮人集体失忆就算了，关键是战力系统崩的妈都不认。我赌5毛钱，最后肯定要搞记忆清除装置，不信直播倒立洗头。最后老规矩，评论区开盘，最后的赢家到底是谁呢？是哥麻、艾琳斯还是迪盖斯呢？都看到这儿了，还不3连？信不信弗利萨大王顺着网线来找你谈人生？下集要是打戏拉胯，老子直接杀到东映总部表演真人版龟派气功。